古代皇帝退休后有多爽？乾隆81岁翻79岁皇妃牌子，还在88岁娶了俩青春貌美的小丫头。第一种，老当益壮型。乾隆帝曾发过誓，说在位时长绝不超过自己的爹康熙。康熙在位61年，于是乾隆当了60年皇帝后就美美退位了。此时的他虽然已至耄耋，可仍然身强力壮。81岁时还招了79岁的于妃侍寝，把老太监都吓半死。这位皇妃也许是受到了惊吓，半年后就去世了。88岁那年，乾隆又纳了俩青春年少的小姑娘为妃，可真是老当益壮。乾隆帝的退休生活不仅有美女相伴，还有大权独揽。他退位后，大清只是换了个年号，皇权依旧掌握在他手中。36岁登基的嘉庆帝不过是个实习皇帝，乾隆仍自称朕，还说朕的生日要大办特办，称作万万寿。第二种，奇葩变态型，20几岁就主动退位的皇帝，你见过吗？北齐是有名的混蛋皇帝辈出的朝代，此朝代只存在了20多年，却换了6个皇帝，个个都是奇葩。其中第四任皇帝武成帝高湛，29岁就主动退位，把皇位推给了年仅10岁的儿子，自己则一头钻进后宫，天天狗马声色，酣歌醉舞，连自己嫂子都不放过。放纵到何种程度？退位不到几个月，不到30的高湛就因纵欲过度，耗尽元气，一命呜呼了。第三种，坐享其成型，史上第一个享有太上皇尊号的人，你知道是谁吗？是汉高祖刘邦的农民老爹。这位老爹实在是命好，他年轻时最看不起的儿子便是刘邦，从未帮过刘邦半点，到老了还得个太上皇名号，在养老宫吃喝玩乐，颐养天年。不过他这名号也得来不易，当初刘邦与项羽争霸，项羽抓了刘邦老爹做人质，说要把人煮了，以此威胁刘邦投降。结果刘邦直接说，我们从前结为了兄弟，我爹就是你爹，你如果煮了你爹，请给我一碗肉汤喝。好一个大孝子，刘老爹差点小命不保，幸好项羽并没那么狠心。你们说这太上皇名号刘老爹到底当得不当得？